你在我心目中，你也是我最爱的人。你不想结婚，是因为你还爱着他。你瞪着我，还偷听我说话。如果你没有做过对不起我的事情，为什么你要跑我偷听？你太不给我面子了吧！我不需要你同情，不要管我。我知道你依然接受不了跟你的死。